香港旅行来这一站 ，CP 值真的太高，有好吃好玩，还有香港的光辉岁月和狂野之城。来吧来吧，狂野的夜，噔噔噔！中环8个免费景点立刻走起！古老的街市改建成全新样貌，现在有好多文创小店可以逛。这家质感百货 Slow 果干厨具、香氛蜡烛，好多东西我逛了好久。街市直通世界最长户外手扶梯，毫不费力就到了大馆。这里以前是警察总部和监狱，连监狱里囚犯在墙壁上写的文字都被保留下来了。里头还有一个监狱咖啡厅，好多细节，免门票就能参观，真的好赚哦。OK， 逛完来吃最红的甜点店，每次经过都在排队，超过30种甜点。我先提醒你哦，提拉米苏你就是会吃成这样，半张脸都是粉，一定要带湿纸巾来。不远处就有丝袜奶茶创始店，游客肯定要入手一杯的。另外推荐它的公仔面真的 Q， 在小小的店里跟别人拼桌吃饭也是香港必备行程啦。再来100年历史石板街走走，散步在多处的壁画，边散步边收集咯。看到这个披萨，在中环你真的会一直闻到香味。就它有罗马最佳薄饼封号的 Alice Pizza， 口味多到选择障碍，料很异国，就是咸了点。往上走，这里有一大片警察宿舍改建的文创市集，喜欢文创小物的人多留点时间逛逛哦。晚餐就来吃米其林推荐烧鹅，平日晚上人就是这么多，油油亮亮，是真的有在好吃呢。排队队伍不长，就赶快进来嘿。饭后我选了北海道奶香的甜点哦。对了，店名我都会写在内文里，好吃的东西我都会跟大家分享的。不管一天逛得多累，最后一定要来兰桂坊体验松弛的香港。中环这样逛才叫够本，干杯！